斥巨资给狗窝打造豪华狗别墅，用轮胎给大黄做的狗窝它不住，我重新给它砌了一个2层小别墅。狗窝做完吊顶硬装部分就已经完工了，今天把狗窝的门和软装弄完，大黄就能入住了。趁着油漆还没干，休息一会，忙活了一上午，给狗窝装上空调和电视。等门上的油漆干透，装上门，再做一些简单布置，大黄就可以搬进来住了。清澈高原。